刚才看到指挥官又咳嗽了然后也特别介绍了副指挥官。那记者会每天开，那大家看到指挥官很安心，但是防疫是长期抗战，是不是之后可能会考虑做这些长官轮流休息的方式？那为了因应我们一级的开设，那也要面对未来越来越严峻的国际的情况，所以我们特别在组织上面做了一些的变动。那首先跟大家介绍，我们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副指挥官陈宗彦，内政部次长那也负责我们相关边境的事宜。我想直接的两个部会这样子做一个密切的合作。那另外，我们也介绍中央疫情流行指挥中心的王美花物资组组长。那请问，就是量力而为这个原则大概指涉的是什么？这第一个问题。然后第二个问题是，刚才看到指挥官又咳嗽了然后也特别介绍了副指挥官。那记者会每天开，那大家看到指挥官很安心，但是防疫是长期抗战，是不是之后可能会考虑做这些长官轮流休息的方式？谢谢。好，非常谢谢你的关心那是少声两点了急了整个来讲大概是我们讲弱势优先，防疫优先，大家都可以明白。那量力而为到底是量什么力了那我们现在的集中检疫所，我们大概现在总共将近有1500个位置我们将近有1500位置，那也是陆续持续在布建中。那整个的这样的一个往来，我们当然希望都是没有问题，当然最好。那但是呢，其中里面的变数仍然多。那这个变数也不是任何一方的问题，是因为现在这个病毒很诡谲。所以我们来讲这样一次我们接回400多个，能够好好的来安顿。那看看这里面后续的情况是怎么样，然后再做下一步的计划。那量力而为，就是我们有多少能力，我们就做多少事。那能够帮助越多的人，那当然是越好。但同样的一句话，总是基本上我们这个基地一定要把它守好，不能把这个基地弄坏了。那反而没有量力而为，那反而没有救到人，反而害到自己这样子也不行。